那我们今天想要跟各位分享的哈，我刚讲我甲各位上课啦哈，我讲我只能说把我的所见所闻哈，把我所知道的哈分享给各位哈。那大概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大概因为这四部分哈。那我想我会把重点摆在最后的这两部分哈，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前面这两部分大概介绍报表的格式，那我想各位都有记账人员或者是跟会计师配合，所以怎么编报表，我想对各位来讲，而且刚刚应该有上过他们这个短更会简单的这个系统哈，所以应该都不会太困难哈，有电脑帮你辅助。所以我想对各位来讲的话，就比较想了解的是说，我这个报表编出来之后，我到底要怎么来管理我的事业？或者是说，从报表里面的某些蛛丝马迹，我怎么去抽丝剥茧？我想这个对各位来讲，可能比较重要一点啊。好，那我们今天到这里为止，应该还可以吧？好，那前面呢就是形式化还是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的报表呢目前来讲现行制度就是4大报表资产负债表、损益表现金流量表，还有股东权益变动表那其中呢，大概前面两个资产负债表跟损益表，对各位来讲应该是比较熟悉那后面那两个呢，现金流量表跟股东权益变动表，其实是从这2张报表的其中某一部分抽出来而已并不是完全新编的。所以对我们企业主来讲的话，就是资产负债表跟损益表这2张。对企业主来讲比较重要那这2张报表到底在讲什么，在揭露什么资产负债表呢，它是一个属于静态的存量报表，它是指这个到某一日那当然编报表不一定都是年底编你高兴哪时候编你欢喜当时编弄的你高兴哪时候编就哪时候编。那资产负债表就是编到你切的那一天，所以它是一个存量的。为你公司开始经营到你编迄天你设定的那一天为止，所以它是一个静态的报表那这个损益表的话，它是一段期间的经营成果所以资产负债表顾名思义，它就是揭露资产跟负债，很简单，它的名字告诉你的那损益表呢，它揭露的是一个这个所谓的营业成果、营业活动那我想各位都有拿到讲义这个回去可以或有时间的时候光撇开看那只是要跟各位介绍，就是说这2个报表揭露的情况不一样揭露的资讯不一样。这个揭露是你的资产负债到某个时点之下存多少，它是一个静态的那损益表它揭露是一个营业成果，就是赚偌济钱。你经营这段时间，比如1个月、2个月、半单、1单。这段时间内面，你到底赚偌济钱，还是了偌济钱？它是一个营业成果，重点是这里好，那我刚刚说接下来这2个报表呢，现金流量表呢，就是从资产负债表当中呢，资产项下有个现金，资产项下有个现金，它就是把现金那一个项目拿出来特别介绍，就说从这个今年来讲的话，到底你现金流是多少？那你说这个跟刚刚的损益表有什么不一样？这个是会计制度的会计方法的原则不一样损益表它是属于应计基础，现金流量表呢是属于现金基础我想很多企业主，如果你没有学过会计，你可能搞不懂什么是应计基础，什么是这个现金基础那我也不要跟你讲会计理论。你如果是给股东看的，这一张就够了。你今年去赚偌济钱，我会计张。但是，你若家己要管理的，你自己要管你自己的，一定要看这一张，因为这个才是真正你有多少现金，你赚多少现金。我相信大家拢有听过迄搞做生意，什么叫搞做生意？定多做侪，迄毋是搞做生意。收接很多订单接很多，那个不叫会做生意，要收到钱看到现金，收到钱，迄才是搞做生意。
啊。所以呢，你如果是要管理自己的事业的话，最主要看这一张。当然，如果2张能够搭配的看，那最好。那常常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有些公司这张出来是净利哦，这张拿出来是净利哦，然后你说那不然你再编一张现金流量表出来给我看，很好笑，编出来现金流量竟然是负的，就是讲今年现金拢是出去的，拢付出去的，拢无赚落来，也足奇怪。你既然损益表揭露的是营业成果是净利，那我们希望看到的现金流量表也是净现金增加。我大概讲概念是这样子，它概念是这样子。所以呢，那你说这张表不好编，讲坦白话，如果你不是学会计系的，或者你没有学过会计的，这张表真的不好编。即使是我们会计系学生教了4年，还不见得会编。所以这张表呢，请你的记账室或请你的会计师编给你。那你说我呛人这小对，我呛，不要紧。等一下我会告诉你，用个最简单的方法。我想在座的各位应该都97、98吧？有没有上市上柜的？应该没有吧？都不是嘛，那所以我想大家的企业应该都是有一定的规模，一定的中等规模或小型规模。那所以呢，我们等一下会稍微介绍一下，在现金的控管上面，你只要有那个现金控管的概念就 OK 了，不见得一定要把这个表编出来。好，再来最后一个表呢，叫做股东权益变动表。这个表更没有人编，以各位的中小企业的规模来讲的话，大概也没有人在编这个。这个大概都是要上市上柜或是公开发行以上的公司才会那这个表呢是在编什么呢？我们刚刚说资产负债表最主要就是指这3块。左边资产，如果我今天站在各位同样方向的话，右边负债，右下是股东权益。那这个怎么理解有人这样讲你会发现我的这个 PPT 档是借助我一个朋友，他是个会计师我觉得他的概念不错，所以我的 PPT 档很多来自于他的贡献所以我不敢把他的名字给去掉来，加出边的是你筹到的钱，有的两借的，有的是你家己的，还是股东的。右边这边就是你总出来的钱，左边这边呢就是你去买的物件，所以两边要相等。你无可能讲你从100万开150万吧？不可能包括右边就是你筹措的资金，一边是举债，一边是来自你的合伙人、股东或你自己的自有资金这边右边也要等于左边，然后你拿来你筹措到的资金呢，拿来买你的资产。这概念就右边要等于左边，这就是我们会计理论上所谓的会计恒等式资产等于负债加股东权益阿丽我说讲这个对各位企业主你可能没啥概念，那我刚跟你讲，倒手架手对吧？倒手出去，看你要站在哪边反正两边一定要相等两边一定要相等那在报章杂志，尤其是商业性的报章杂志上面呢，股东权益这一块也称为叫做净值。这个净值指的是账面价值不是市场价值不是市场价值等于就是公司的净值这小块而已。右下角这一小块那我们刚刚说股东权益变动表呢，就是把这一小块，再把它单项罗列出来，把这每一小项在这一块里面的每一小项它的变化情形，再把它变成一个表那所以呢它长的样子呢就是像这样这样我说大部分的中小企业不会编那不会编这个表这个表大部分也是一样，它是一段期间里面就是最主要就是这一栏保有盈余我们看一下刚刚股东权益变动表最主要就是有3大项，一个是你的股本，股东出资的股本或合伙人的资本，合伙人出资的股本，再就是这个是上市上柜公司公司组织才有，中小企业没有再就是保留盈余，保留盈余的是要摕来发股利用的用来发股利用的叫保留盈余
OK， 好。那我刚介绍了哈，资产负债表，我这边没有把资产负债表格式列出来，我只把它的概念讲出来哈。好，最主要就是告诉你，好，刚刚讲的右边等于左边，啊，这两边一定是相等的，啊，资产等于负债加股东权益。好，那这一章呢，要跟各位报告的是说哈，我们在编资产负债表的时候呢，或者我们这边开始讲，你看到一张资产负债表，你怎么了解你的企业？啊，那我想资产的部分我不用多讲了啦，啊，资产部分等一下我们再有几个比较重要再讲哈。我现在重点是摆在右上面这一块负债。好，你可以看到这一页全部讲的就是有关于负债的项目。好，那负债呢，基本来讲看你要怎么分。分类来讲的话，没有说我给你按拉供的一点按拉分，不一定，要看你各位的需求。像它这边哈，把它分成就是叫做有成本的负债、无成本的负债、不用还的。怎么叫做有成本的？就是要付利息的啦。负债的成本就是利息，啊，资金的成本就是利息，啊，那没有成本的负债就是不需要付利息的。那这个概念哈，要跟各位解释一下。有些呢，看你要怎么从哪方面看。有些人会认为说，虽然我没有付利息出去，但是我在测算的时候，我必须把利息测算进去，这 OK， 这是比较保守的观念啊。但是我现在讲的是就报表上面，好，就报表上面需要负担利息的部分啊，比如说来自于跟人家借的，比如说银行的或跟同业借的，啊，或者是来自于那个汇票票券市场的，啊，它这边解货币市场都一样啊，贴现的哈，票券市场的，再就是金融市场的啊这些，啊，反正就是已经跟你打好契约，你要固定的期间必须还利息的、付利息的，这叫做有成本的负债。好，那其他什么是没有成本的负债？例如说我们最常看到的应付账款跟预收款项，这个是你钱怎样可以赊欠，但是不用还，不是不用还，不用付利息，还是要还，但是不用付利息的。好，再来就是先收到钱的、预收的、预收货款的，啊，这些就是没有成本的负债。那股本，你的出资、股东的出资、合伙人的出资，这些呢，我们不叫负债啊，我们叫做股东权益啊，它就是不需要偿还的，但是不需要偿还，不是公公没停哈，我应该都知道，要发股利的啊，你要分红的啊，所以我们是以利息来看的话，它虽然不用每一年每一期付利息，但是它是要等到你营业有成果的时候是要分红给他的啊，这个稍微跟各位报告是这样啊。然后这是负债的部分啊，那资产的部分留到等一下再跟各位介绍比较重要的资产要怎么管理啊。所以我刚刚介绍就是说资产负债表右上面这一块啊，那你说那我都不要举债可不可以？这个我没有办法回答，因为从有会计历史以来，每个学者专家就在研究到底公司企业要举债多少，也就是说这两块的比例，这是人借的吗？啊，这是你家己的啊，自有资金。那这两块到底比例要几比几才是个黄金比例？目前无解，没有。好，那所以呢，到底你要举债经营，还是要自有资金经营？这个就要看各个企业主，看你的个性，看你的方便与否，所以没有一个绝对的答案。好，那你说这两块的成本再来刚讲，负债呢就是有利息的成本，自有资金就是有分红的压力。啊，看你爱得一块，有的刚刚讲啊，我顶好利息付就好，我不爱操股东直接讲你自老巴差。啊，所以这个要看各位企业主你自己的拿捏。啊，好，那损益表呢很简单，这个是简单版的。啊，如果你看那个上市上规的那个公司的损益表就很复杂哈。那这个我建议各位一定要会编，因为我刚讲过，给股东看，给合伙人看，好，甚至你给外面的人看，这张很重要，因为最后就是要这个数字。好，要讲说你到底有赚钱没？好，那这边呢
啊，它的顺序是这样子啊。销货收入也叫做营业收入，就是你的本业。本业啊，什么是本业？最简单就是你去经济部或者是去跟国税局设立登记的时候，你登记上面写的你要经营什么，那个就是你的本业。本业来的。那销货成本呢，也叫做营业成本。那它这边用的名词是针对买卖业。买卖业叫做销货收入、销货成本。那出来的这两个相减呢，叫做毛利。那我们就讲销货成本来讲的话，以买卖业来讲就是存货的成本，卖出去的存货成本。卖出去的存货成本。好，那接下来呢，毛利完再减营业费用，所以营业费用就是你在经营过程当中所发生的零零琐琐碎碎的。那比如说你有管销费用。我想对在座各位的企业来讲，这个管理跟销售费用是一定有的。管销费用，那还有一项就是研发费用。研发费用。所以大概来讲，营业费用就是三项。管理、销售、研发都是你营业上，那你就是把你营业上面所发生的费用归为这3项就对了，叫做营业费用。然后呢，减完之后呢，如果是正的，叫做营业净利；负的，就是营业损失。那比较麻烦的是，我想应该不会有人到这边就是负的吧？如果这边到负的，下面就不用经营了。掉去就改没贵啊！你光减掉你的那个货物成本就是负的，那下面都不用说了嘛，对不对？所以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应该是追求这个要追求比较高，因为你下面还要减啊。你这个如果说这毛利只有一点点，那请问你营业费用可以花多少？营业费用可以花的金额那个额度就有限，对不对？所以呢，一般来讲呢，毛利应该要追求比较大。那毛利要怎么大？无非从这2项着手嘛，要不就是售价提高，不然就是进货成本降低嘛。这就是我刚刚讲，这就是存货成本，你的进货成本，就无非从这2方面着手，对不对？这样子你才能够追求毛利比较高，毛利高你才有办法吸收接下来的营业费用，营业费用还能够再往下控管你的成本的，控管你的费用，控管你的支出之后，你的净利才会产生所谓的正的营业净利。那下面这项呢，大概对一般我们中小企业来讲，大概比较少，就是业外的收支。什么叫业外的？就是刚刚讲嘛，你设立登记的时候没有写在你营业项目以外的，就叫业外。业外的收支大概比较少。大概比较少。好，那所以呢，加减这边只有加，有可能是减哦，也有可能营业外的费用，也有可能，比如说损失，你遇到水灾，遇到火灾，这些就是营业外的损失，有可能加，有可能减。加减完之后呢，这个叫做税前，还没有课税前的税前净利。那各位可能会发现说，我这边介绍的报表格是跟你那个什么会计师啊，或者是应该说会计师每年报完税之后给你的格式不太一样，对吧？不太一样。那我要跟各位报告的，这边因为我的主题是，来跟各位分享怎么从你的报表当中管理你自己的事业，所以我的主题不在于说你怎么去节税，当然节税可能有部分的管理的那个管理的目的。那所以我现在是针对，如果我们从我们自己编的报表来讲的话，是长这个样子，跟会计师给你的可能长不太一样，但是这些项目都有。这边列的项目你都可以找得到，都有。那税前净利之后，下面如果是正的就要缴税，负的不用缴税。扣完税之后就是税后净利。那我刚刚说了你给股东看，给合伙人看，可以给他看这一张就好了，除非他很懂会计看到说有赚钱的没卖最后是正的就 OK 了。所以这张呢蛮重要的，因为它关系到你的营业成果。如果你是专业经理人的话，也关系到你将来会拿到的薪水，或者是你的那个加薪的幅度。好，那
刚刚介绍的话，接下来说最重要来讲的话，对管理你的事业来讲，尤其现在时机不好，起码天气不好最重要就是我刚刚讲的嘛，搞这个前面就是爱收钱啊，钱爱收入来，收无钱，迄拢一切都是空谈，所以这张叫做现金流量表，现金流量表呢，虽然说我说这张不好编，各位不会编，我不强求你要会编，但是我还是要告诉你，介绍一下现金流量表，大概可以把你今年度所流进来，或是流出去的现金归为这3类。归为这3类：营业活动、投资活动跟融资活动。这个常常会配合着我们的会计制度改变名称会改。比如说我以前念大学的时候，这个叫做理财活动，或者叫什么什么一大堆的名称会改，但是意义都一样。名称会改，意义差不多。营业、投资跟融资活动这3项活动所产生的净现金流量，加总在一起，就是你今年度的总现金流量，总净现金流。所以净现金流量就是流入减掉流出，叫做净现金流量。如果是正的，代表就是你流进来你事业的比较多，减掉流出去的比较少，所以出来是正的。那你可以看到，通常来讲，我们希望如果你可以拿到会计师帮你编的话营业活动这个最好是正的，因为这个就是你的本业，你的中心业务这个最好是正的。那下面2个有可能正，有可能负像它这个，你看到这个融资活动的营业活动在这里，营业活动是正的那你看它的投资活动呢，这边是负的括号代表负的它就是流出净现金流出，代表就是流出去的比流进来的还要多。OK， 大概是这样子看那我说，对你在管理你的事业来讲的话，我们等一下会告诉你，用一个比较简单一点的方法来管理你的现金流好，那刚刚这个讲过了好，那接下来是我们今天比较重要的，就是说你拿到你的报表之后你可以算一些简单的财务比例简单的财务比例那财务比例其实很多很多，你到外面的书啦，或者那个网络上随便找财务分析或财务比例，就有一大堆那我这边呢只是介绍2大类，这2大类呢，因为时间有限这2大类呢一般来讲大家都会想知道的那回过头来，附带刚刚忘了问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说，除了报表编出来，除了是给自己看，给企业主自己参考以外，内部人参考以外，不晓得各位知道我为什么要编报表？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目的？有没有？你觉得一个企业编报表到底有哪些目的？说刚刚我们讲说自己管理以外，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目的？对，没错，就是你要跟人家借钱，比如说银行，你要去跟银行，刚刚那个黄富理，对不对？你要跟黄富理借钱，你就一定要拿你报表给人家看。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报表或者是你的会计账，就是企业的语言，企业跟对外沟通的语言。那所以呢，这个语言呢要讲得很漂亮，我们不要讲说做假账，因为做假账总有一天会被戳破。我们说它是一个语言，那你怎么来介绍你自己的事业，就要靠报表让大家知道。包括像很多我接触过一些公司很多公司跟我讲说，吴老师啊，我想要增资，我想要叫那个创投的来投资我公司，你可以当给我报表看一下，甚至有些说无你贵起来，叫你若行给我报表做。那所以第一个这边有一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你希望别人投资你的公司，尤其是创投业者，创投业者来讲的话，创投业者他一定200%、300%，他会告诉你把你的报表拿来给我看。在第二个重点就是，所以呢，你编好报表，不管这个报表是谁编的，你自己要懂，你自己一定要懂。很多企业主都跟我讲说，吴老师你不要看这，规个你搞这就好。
通常面对这样的企业主哈，我的态度就会比较保留。为什么？因为我会觉得说你的重点摆错地方了，没有错。经营事业，经营你的事业，实体事业是你的重点。可是到底你的事业经营的如何，还有过程你要怎么管理，这个也是企业主的责任。所以你不能说我今天托会计师，我今天做记账业者帮我做，那我都不关心，这样态度是不太好的，这不太好的啊。那所以呢，我们回到我们这个主题就是说我今天报表编出来了，不管谁编的，我怎么去了解我自己公司的表现状况如何？尤其是像如果你今天是要把报表给人家看，比如说你是要去借钱的，或者吸引人家来投资的，有时候呢，那些银行的这个审理贷款的人，或者是这些创业业者，他可能没有办法把整张报表从头到尾读到完。他可能没有那么多时间，因为他可能审好多个案件，所以呢，你可以在你的报表下面提供一些简单的财务比例，告诉他，给他一个概念那所以我们第一个介绍的就是所谓的流动性分析所谓流动性分析指的就是你公司的弹性，你们公司的弹性讲简单点，万一今天银行要收散的，你借100万，本来是借1单，你半单讲，你这还在还钱像这种应付这种突发状况，这叫我们叫做公司的流动性那如果说要讲的比较学术一点，就是公司的变现能力你今日基本上我很定不要紧，明仔再变得出来的，明仔再变得出来，要不然说我们就说它的流动性很好那所以流动性呢，大概有几个指标。第一个叫做营运资金，营运资金就是很简单，流动资产减流动负债，它是减的。这是所有的财务比例当中唯一一个用减的，所有财务比例当中用除的比较多，但是减的，所以当然减出来一定要正的减出来是负的那不用理，减出来负的没有意义。意思就是说，我今天什么是流动负债？流动负债就是短期负债，1年内，通常就指1年内要清偿的，叫做流动负债。那流动资产呢？也是一样，就是1年内可以变成现金的。所以从这个事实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今天要从流动资产来清偿流动负债的话，够不够？够不够？那当然一定要够所以大家应该听过一个，我们说，赤字，应该大家都知道，对不对？那什么叫周转不灵？如果这个钱还是负的，就会产生周转不灵的现象。如果你的流动性不够，就会产生所谓的周转不灵，甚至有人这叫做黑色倒闭，就它不是赤字它的资产是大于负债的，可是很奇怪它还是会倒闭。资产减负债还是正的还是有余额但是它就是倒了这个我们叫做黑色倒闭，或叫周转不灵周转不灵通常最常看到就是流动性不够好，那流动性分析呢，我们说第一个营运资金呢，我们通常来讲，对我们在座各位，我只是关心我自己，对不对？所以你要相减相除都无所谓你用要相减的，还是用相除都可以那介绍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有些财务分析家他在做简单分析的时候呢，如果是做2家公司的比较还是讲你今日有做一间公司，你比较你的底下的所有公司比较的时阵在做比较的时候，我们会建议你用除的，这叫流动比例用除的因为你用相减的话，会受限于公司规模的大小。比如说，我举个例子 ，A 公司流动资产100万，流动负债90万，减出来多少？10万，100万减90万，10万，对不对 ？B 公司流动资产50万，流动负债40万，减完也是10万。那你要说2家公司一样好吗？你觉得？你觉得呢？没有你如果相除就不对，100万除90，跟50万除90，50万除40，除的话就不一样了。所以如果你是要做跨公司的比较的时候，我们建议你用除的。用除的话，就会把公司规模的影响给消除掉。那除的话呢，当然就是你看是就是我每1块钱的，我从分母解释我每1块钱的流动负债有多少流动资产来支撑，对不对？
这个意思。所以呢，这个流动比例一定要越大，当然算出来是要大于1比较好。如果小于1就不大妙。大于1比较好。那比流动资产更严苛一点点的，就是关于流动性讲的再严苛一点的，就是有关于所谓的速动比例。速动比例呢，它跟流动比例的分母一样，差别在分子。它分子因为流动资产里面比如说像存货跟预付款这两项呢，其实变现能力并不好。所以你如果把存货跟预付款给拿掉，真的就是可以变现的这些速动资产，把它放进来的话，这个比例就更严苛了。也是一样，代表就是我每1块钱的流动负债有多少速动资产可以来支持，那也是一样，最好都要大于1。那你说大于1要大到很大吗？这个我也没办法跟你讲，因为再看各行各业。不同行业、不同的产业的那个标准不一样，但是至少要大于1比较安全。好，那再来呢，就是有关于我刚刚也知道资产当中几个比较重要的资产项目第一个就是存货。我大概看了一下各位的公司，服务业的大概有我想大部分都是制造业比较多，生产制造业比较多生产制造业的一定有存货，包括原物料都叫做存货就是原物料啦再制品制成品这些都叫做存货好，那等一下我们等一下才谈到我们第一个存货要注意就是存货的周转率。什么是存货周转率？就是讲规年透天你存货内面拢囤偌济货，这个货平均来讲一年到尾平均来讲，你从仓库里面有的存货平均金额，到底你今年所做的生意你这个存货可以攀几倍，登几倍的对了。就是买进来再卖出去，这样是叫周转；买进来再卖出去，这样周转。你也当登几倍，这叫周转。那听我这样讲，请问各位，那周转要越快越好，还是越慢越好？当然是越快越好嘛，对不对？所以周转率怎么算？这个你们回去可以自己参考反正不会算的话，请会计师帮你算，或者利用那个刚刚他们介绍的软体这个都可以算出来所以这个要越大越好，也是一样。到底要多大？要看各个行业要看各个行业。当然我们知道那个买卖业当然是最好，这样零售业的话要越高越好好，那比如说我今天这个存货周转率1年，这个我们用年来看1年，这个一年来看那当然你说你要看半年，当然也可以好，1年假设周转了7次，所以它这个单位算出来是7次，几次、几遍或几次1年周转7次，那每一次周转需要多少时间？就是下面那个周转天数365天除以7，就会这样说，你的存货从买进来到卖出去，每一次需要多久时间？这叫所谓的周转天数。那你说我又没有每天上班，随便你要360、200多少，实际的工作天数也可以这是个概念所以呢，你可以拿到报表之后呢，你可以自己算一下，然后呢跟别人比较一下，跟同业比较一下，我到底是好还是比较不好你只有算自己的，可能感觉不出来所以看看别人的跟别人比较一下好，再来第2个重要的资产科目就是应收账款。应收账款的意思就是给人家赊欠的，你东西卖出去之后让客户赊欠，所以你在账上就有挂应收账款就是好好讲的啦你订单收足济订单做足济，但是钱拢无收落来这是所谓的应收账款钱都没收落来，那不会顶头好，也是一样。你今天到了年底的时候你可以去算一下，我平均来看，规年透天，我的应收账款余额平均来讲多少？那我从让客户赊欠到我把钱收回来这段时间一次，我1年大概转了几次？可以让应收账款转几次？意思就是可以从让他赊欠到收回来这样子转了几次？
啊，跟刚刚的存货周转率的概念一样啊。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分子的部分不是你所有的销货收入哦，因为我刚刚讲了嘛，应收账款是怎样赊销的，人家赊欠的，所以你要拿的是你赊销这部分的营业收入，啊来算。那每一次需要多久？啊，就是平均收现期间。OK， 可以吗？那我刚刚的解释呢，如果你觉得我来不及抄啊，没关系，这个网络上都可以查得到，任何一本我今天所讲的哈，任何在市面上看到的财务报表的分析啦，啊都有，啊都有。好，再接下来介绍的呢，这个就不是这个资产科目，这是一个负债科目，叫做应付账款。啊，应付账款。好，应付账款呢，跟刚刚的存货周转率啊，还有应收账款周转率的概念刚好颠倒。啊，刚好颠倒。刚刚存货是说，我希望我的存货是进来的，这样进来之后可以销得比较快，对不对？要销货销得比较快。那应收账款是希望我账赶快收回来，收现，对不对？那应付账款呢，当然嘛是愈慢行愈好啊，对吧？上好是讲慢停，对吧？上好是讲慢停，所以这个周转率呢要越慢越好，对吧？上好是我收钱收足紧，付钱付足完，对吧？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我们在控制现金的时候，最重要的概念就是这一点。我收钱要收得快，付钱要付得慢，啊，这最重要的现金流的控管概念啊。好，所以呢，应付账款周转率呢，拿的就是我今年的所有卖出去的进货成本，它这边叫营业成本。营业成本是说，包含你的原物料啦、制成品这些哈。它如果不是从买卖业来讲的话，如果你是买卖业的话，这边就可以写销货成本。好，这边就直接写销货成本哈。那因为它这边是针对生产制造业来讲的话，有包含原物料哈，这是营业成本哈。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今年来讲的话，应付账款平均来讲到底是这样周转了几次？那当然是越慢越好，因为越慢代表就是我的付款容忍期间越长，对不对？上好是我先收起了后，他来付款，这样我就没有所谓的什么周转金的问题。我若要未收钱，准备付款，我告诉你，黑人金价就拍滚啊，每天都有心理压力啊，所以呢，这个刚好跟我们刚刚的应收账款周转率刚好是颠倒的啊。我想这个应该可以了解了哈。怎么算？你可以在公式栏上面，或者你请你的会计师电脑帮你算啊。好，这是流动性分析的部分。再来呢是获利能力，我想我们企业主最关心就是，我变西变嘛，有闲利好，人得，闲利败两得啊，这个是常人家讲的哈。那我到底有没有赚到钱？啊，还是只赚到经验？啊，好，一般来讲，我们获利能力大概看这三个是最主要最常看到的啊。毛利率就是刚刚讲那个销货毛利，除以你的销货收入，或叫做营业收入都可以啊。意思就是说，我1块钱的我销货出去，我卖1块钱销货，到底有多少毛利？啊，那我们再给各位看一下我们刚刚的表啊，指的就是毛利除以收入。好，毛利除以收入。好，那刚刚我讲的更大的一个观念哈，就是说我们4大报表呢，实际上是环环相扣的。我刚刚介绍了那4大报表，大概很少机会说，我4大报表当中一张别错，其他3张会对，不会，错就是连环错。好，为什么？我刚刚解释了哈，你看啊，损益表最后这个税后净利呢，它会跑到资产负债表的这一块里面。啊，我们把怎么编啊？你可以请电脑编或请你的会计师编，但是先我们把概念讲清楚哈，就是每一年的营业净利，每一年的税后净利，对不起哈，每一年的税后净利呢，
会跑到资产负债表的股东权益里面的细项，会跑到这边来。每一年，所以股东权益里面你看到的保留盈余，刚刚看到股东权益当中，这个保留盈余当中的细项，保留盈余呢，就是每一年赚的钱都累积在保留盈余里面。那当然包括你有亏钱也是保留在上面那刚刚讲的现金流量表就是把资产当中里面的现金那一项拿出来编。那股东权益变动表就是把股东权益的每个细项拿出来编。所以四大报表事实上是环环相扣的。你如果一张表编错，其他3张一定错。所以我们会计系的学生为什么当得很厉害？很简单他只要一个表编错，其他我都改，我很容易改。只要这个表编错，其他张表就不用看了，全错，0分。我们没有那个半对的。我们国家考试也是一样国家考试也是一样，所有的报表一定是要全对才有对，没有那个半对的。除非他把那个报表拆成分丝，说这部分几分，这部分几分，不然的话，我们改考卷很好改。所以会计系学生当得很凶的原因在这里。很快，每次改一撇下来就是0分。所以四大报表是环环相扣的。当然忘了讲这个概念。好，所以我们刚才讲呢，这个毛利率呢，就是指毛利除上收入。意思就是我每卖1块钱的销货，我卖东西卖出去。每卖1块钱，到底毛利有多少？所以我刚刚不是讲吗？这个要高，毛利一定要高，毛利率要高，不然你下面还要加减这些东西，就没有办法吸纳了所以这个是毛利率。再来呢，税后净利率就是拿税后净利除上营业收入，也是一样。我每1块钱的销货，最后到底赚多少钱？每1块钱赚多少钱？所以如果你的毛利率可以高达50%、50%以上，那很了不起。因为现在不是说都是奈米粒时代吗？那个微粒不是微粒，是奈米粒时代那税后净利率更低了那我知道我们那个通常会计师给你的这个报表上面都会有这些数字，就有这些财务比例，那你发现都很低为什么？因为各位国税局都有什么同业，都有同业的那个同业的那个毛利或者关系到你的课税所以会计师给你看的一定是要符合国税局要的东西，所以那不见得代表你真正的情况，不见得不一定，所以真正情况你要自己去编用电脑编来可以知道真正是多少。我曾经碰到一个业主很好玩。很有趣，它大概是同一旗下、同一企业、同一集团旗下的主要的厂商，他在做什么呢？那个叫做捐印，我不知道知不知道？就是我们那个自动贩卖机有没有？自动贩卖机那个外壳都是他们家印的，那个叫捐印那他说呢，他有一次拿给我看说那个老板都是艺术家，只会画画，不懂会计的。那有一次我去辅导他们的时候，那个老板娘会计师编的报表说，因为他的税后净利率只有6%，6%。他说，胡老师，我跟我先生2个人拼死拼活拼这么久，怎么只有1块钱只赚那个叫什么6分不是有6毛6毛是60%只有6%，1块钱只有6%。我就说因为你们这个行业的同业净利就是6%国税局定的他当然一定要做到6%他当然只能做6%他如果显示太高，你不就要多缴税他就说我做这么可怜，为什么只有6%？我说现在开始你家自己做报表，你就知道到底你做多少钱那所以呢，所以来跟各位讲，就说报表一定要自己负责。你不要想说我的刚好有计数我这技巧的要我往不知自己一定要会做，要有概念所以就是所谓的税后净利率就是拿你最后那个损益表最后这个数字除上销货收入这个除以这个就是要说我每卖出去1块钱，到底赚多少净利然后再来呢是营业净利率，营业净利率就是
拿扣掉营业费用之后的营业净利去除上营业收入，意思一样啊。所以这三个意义都差不多，意义都差不多啊。好，那再来呢，这两个是什么？是呢，你在跟人家借钱的时候，跟人家借钱，或者要吸引这个创投业者来投资你的时候，他们会有兴趣知道的。一个叫做总资产报酬率，或叫周转率，我就叫做股东权益报酬率，或叫周转率。不过虽然看到它是它的英文缩写 ROE 跟 ROA，Return on Assets、Return on Equity， 好，那怎么算我都不细讲，我告诉你讲概念。ROA 的概念就是说我每1块钱的资产能够赚多少报酬回来，叫做 ROA。懂吗？我每1块钱的资产，它分母是放资产，我每1块钱公司的资产帮公司赚多少报酬回来，那 ROE 呢，就是每1块钱我的自有资金，包括股东的投入，我每1块钱的自有资金能够赚多少钱回来，它的概念是这样。那这边有一个小重点ROA 它上面呢，可以发现分子，一个叫税后净利，一个叫做税后息前净利，这有一点点差别，那你说两个都放税后净利可不可以？当然也可以啦。如果你在计算的时候为了方便起见，两个都放一样的也可以不过那我稍微解释一下，什么叫做税后息前净利因为呢这个 ROA 它看的是资产的使用状况。我刚刚讲，我每1块钱的资产可以赚多少报酬回来，所以他看的是你资产使用的效率。那所以他呢认为说，我单纯只看资产的使用效能的话，所以我不管我有没有举债经营，他不重视你是不是举债经营。所以呢，我的经验呢要把我如果是有举债经营的话，我举债经营刚刚解释了，举债经营有可能要付利息的，对不对？所以我把利息加回来，这叫做有扣税，但是利息加回来，因为我付得出利息，也代表是说我有赚钱才付得出利息呀，所以利息也要靠赚来的那也是我使用资产赚来的嘛。所以呢，我把利息加回来，把利息加回来，但是还是要扣税所以叫做税后息前净利它的概念是这样那有些企业主就说这样算我不太会算，我干脆都拿税后净利那也无所谓那也无所谓。那重点就是说，他看的是资产的使用效率，还有一个是看你自有资金的报酬那所以如果你是要介绍你自己的公司去举荐去举债，或者是说要使用创投业者的资金入主的话，那他们会对这两个财务比例会很有兴趣，那我们企业主来讲的话，大概都会比较重视前面这3个。OK， 好，先到这里，请问各位老板娘有没有问题？有问题可以随时举手打断我都没关系。可以吗？可以吗？哇，剩下时间只有5分钟。好，下面呢我直接挑重点，好不好？下面这一张简单讲一讲，就是说，我们刚刚讲说我资金的来源2大部分，一个是举债，一个是自有资金，对不对？那所以呢，在你的财务报表当中，你可以看得到这2块所占的比重那这边这个页面只在告诉你，就是说不同来源的资金，你要对这些人要负不同的责任不同来源的资金，你有不同的责任那再来，我们直接看这个现金这2个现金，我刚刚说现金流量表不会编没关系，你可以这个表只给各位参考这个是现金支出，一个是现金收入意思就是说你最好每天，因为通常来讲现金的收支每天都会发生，这倒不是指真的就是付钱出去包括你要从银行转账都算懂吗？就是你要从银行直接要转账出去，转账进来，这个都算我们所谓的现金收支包括这些包括你的支票支票都算所以呢，就是
你要支出去的写在这张表上面，啊，就讲你到底是要汇款的，还是支票的，还是转账的，啊，它是哪一类？它这边有4类，如果这些都不够你使用，你自己把它换。啊，来自供应商的，来自支付费用的，来自要支付薪资的，还有支付给会计出纳零用金的。如果你还有第5个，自己增加2位。啊，而且最好这张表是提前登记、提前记录。啊，比如说我这个月先记录，我下个月有哪些账要付，你就把它写下来。好，那都可以补。啊，临时想到都可以再补。好，那接下来呢？现金收入刚好一样，我这个月就记录我下个月我有哪些收入现金是现金的部分，包括转账、支票。啊，那支票最好要注明就是哪一天会入账。啊，好，那么这2张去搭配，我下个月到底收入比较多还是支出比较多？这样子你就可以去控管你的现金流。那最好呢，它可以画成竖线图，像这样的竖线图。像我这竖线图还不算完整哈，你可以把每一天，有的竖线图从1个月的1号到30号或31号，好，那如果你有这个 Excel 表的话，那当然最方便，用 Excel 表来帮你记录，或者你任何的电脑软体哈，你每一天1号要付多少钱，2号收多少钱，3号付多少钱。你把每个月的预计，这个月就预计下个月每一天的10点到底收付多少现金，自己记录下来。这样子就可以一目了然知道我下个月到底是收现金、净现金收多少，或者是净现金付出多少。OK， 那当然有些老板一定很多，我遇到很多老板跟我讲说，啊，嘿啊，个皮，我拢读甲修得有啊。很多老板都这样讲，有些中小企业老板，啊，吴老师，你要甲我讲这啦，这吼我家己我搁要付偌济钱出来，我拢伫我头壳内面啦，我拢知影，我就是要付进前先甲我写一讲，明仔载要付偌济钱，明仔载去缴偌济钱，安尼就好，没有错。当你的公司规模、企业规模小的时候，还有你很年轻的时候，你都可以用你的脑袋瓜去想。但是，一旦你的企业慢慢在成长，你总该不会安于现状，对不对？当你的企业慢慢在成长的时候，人脑还是有限的，而且我们的年纪也慢慢的跟着增长，对不对？所以呢，还是要从简单的时候养成习惯，记录，尤其是现金流，现金流非常的重要啊。那像我们这个应该都有听过一些大公司的弊案。其实很多大公司的 PM 你去抽丝剥茧，追根究底，最后就是他没有现金流管理的概念，或者是说讲简单一点，他提不出所谓的现金流量表，他有损益表、有资产负债表，可是他没有办法提报出所谓的现金流量表。那我们说我们不会编没关系，但是你要会预算，这叫做现金预算的概念。你这个月要预算下个月的，那当然，如果你说一定要这个月预算下个月啦，不会哪个月预算一次吗？当然可以呀。看各位你经营的状况的情况而定。然后呢，最后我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存货，因为现在经济不好，一定有都会，你有存货。那存货呢，它最主要的，我们可以把存货，我们刚刚看到的资产负债表，存货大概就只有一栏一项。它只告诉你有存货多少金额，那你可以在家里面可以再把你的存货加以细分，比如说分成这4块，那数量分成这4块，见仁见智。那我提供个方法可以把它分成这4块，一块就是单价高数量多，单价高数量少，单价低数量少，单价低数量多，分成这4块。那如果这个公司的存货的周转率不是很高，甚至说有滞销的情况的时候，那你的存货先从，看这个箭头是这样先从这一块想办法顺序啦。我们这样说，你滞销的存货，你怎么去先把它按照哪些顺序把这些存货给卖出去先从这一块先，在这一块，在这一块，这一块，建议我只能说建议我们会计上呢很多方法，我们说
除非你是上市上市公司，不然对于中小企业，我们只能说建议啊，因为各行各业的情况不一样啊，所以我们建议按照这样的次序，把你滞销的存货给卖出去，这样子。好 ，OK， 那时间到了吗？对不起，那因为这个也是一样啊。一般制造业存货有原料、再制品跟制成品啊，这3个有没有什么黄金比例？没有，但是你要随时控管。刚刚讲的是按照单价跟数量分成这4块，对不对？那你的如果生产事业的话，你看分成这3块，这3块的金额多高？像它这边有 A、B 2家公司，你说这个公司一定比较好，还是 B 公司一定比较好吗？不一定，不一定，而且有时候要看你的市场状况。有些公司刚好遇到原物料在上涨啊，那当然赶快进原物料，它吨回来，它吨啊，所以呢，这个有时候不一定的但是你要随时监控，随时监控，OK， 好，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不晓得各位老板娘有没有什么意见或者是问题？